没想到非洲也能拍出如此好看的恐怖片，光看这逼真的特效就能吊打大部分恐怖电影。影片讲述在一片人迹罕至的原始森林里，生长着一种古老的真菌，真菌会释放致命的孢子粉，人类一旦不小心吸入，就会从皮肤里长出各种你喜欢吃的蘑菇，之后整个身体都会被蘑菇寄生，直至变成类似丧尸的真菌怪。此片可以说是一部真正下饭的电影，特别是喜欢吃蘑菇的朋友们绝对不能错过。它就是2021年上映的《盖亚》。故事还要从这对喜欢作死的护林员开始说起。两人划着小船闯入了这片可怕的原始森林，可就在阿珍使用无人机观察森林里的情况时，却突然拍到一个人影打掉了无人机。尽管知道前方很可能有危险，但阿珍还是不顾老黑的阻拦，执意要去森林里捡回无人机。因为时间有限，老黑要前往下一个地点，所以两人决定分头行动，并且约定好1个小时后在这里汇合。殊不知无人机的尸体已经被人带走，而他们正是刚刚出现在镜头中的野人。两人